迎收睇亚凡牛财经台嘅收市快递。大家好，我系钟婉婷。高位遇阻力，恒指全日冇惊喜。美股个别发展，道指连续第九日创收市新高，恒指开市冇耐就冲上24216点，再创咗五个半月嘅高位。可惜昙花一现，好快掉头向下。收市报24114点，跌87点。国企指数收报10521点，跌16点。大市成交818亿，比上日少一成。地产股继续有得升，又有大行唱好。新世界发展升超过3%，是表现最好的蓝筹。而新地就升接近1%，收报114元。九仓和汇德丰都创了一年高位。相反，内银内房都见回吐。交行朝早破了一年高位之后回软，农行就跟住跌，分别跌1%和0.8%。而建行和工行就在美市升翻上嚟。内房方面，中国海外发展、华润置地跌幅不够1%。移动股方面，有指证监会发现利骏和上市半日就勒令停牌的骏捷，两间公司部分承配人登记地址相同，全利骏集团已经被要求提交股东资料。它的股价上个交易日曾经急泻超过40%，朝早再泻超过10%，收报2.75元。内地股市回吐，上证指数结束三连升。上证指数午后跌幅扩大，收报3251点，跌9点。深证指数尾段跌幅收窄，全日收报10432点，跌11点。创业板指数收报1925点，升5点。汇深两地成交略增去到5181亿人民币。今日嘅收市快递先睇到呢一度，约定你听日见。